这个洞比较深，可爱的。这个以后你先尽量刷干净，以后再来。看我的小镜子，超酷的。那你也可以看小镜子，你看你的小镜子。那不要咬哦，这镜子硬硬的哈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。所以你上面有十个，下面有十个，妹妹只有六个，上面六个，下面六个，妹妹只有六个。它这个稍微有点粗感，对对。然后下面也有一点点，这个。但是如果只有一点点变色哈，没有变成洞，刮的时候没有变洞就不用了。这个洞比较深，可爱的。这个以后你先尽量刷干净，以后再来大一点再想办法。嗯。这个现在补好像有浅浅，先刷干净。哎，对不起。它牙刷可以用比较大，儿童牙刷，但是三岁可以用的那种，嗯，不用太大，不用买大的，要买小朋友，因为它嘴巴也是小，小朋友的软毛牙刷，张开啊。然后用牙膏的话，那哪一个比较好？儿童牙膏，但是含氟要1000 ppm， 它那个牙膏后面会写含氟量，含氟氟化物，含氟量。要1000才有防蛀效果，防止蛀牙效果要1000，太低的都不行。对，有些1岁多2岁多，他儿童牙膏他500-600而已，那个就是怕吞下去。但是其实2岁以后吞也没关系，你又买1000的儿童牙膏要1000，大人的太辣，小朋友有些不喜欢大人，小朋友有些不喜欢大人牙膏，对，他们还是买儿童牙膏，但是含氟量。要标示有1000的，嗯，上面都会写有1000，去那个婴幼儿用品店买就有了。婴幼儿用品店，嗯，就是什么什么意思？卡多，就是卖小朋友的那个卡多摩什么妈妈好，那个都有买。好 ，OK， 对，因为我卖那个。Sensor Den 还是什么呀？ Sensor Den 那个大人的吧，那小朋友的吗？那可以6岁的，6岁以上。对对，他会过敏，我觉得他会过敏，但是我又不晓得他会不会过敏。那你就买儿童用的儿童牙膏，不要用大人的。大人的可能要大一点吧，小学以后，小学2-3年级以后，小朋友才不怕那个凉凉辣辣的，大人都会有点。薄荷凉凉辣辣的，辣辣的，小朋友，但是他不喜欢辣。那你喜欢辣？小朋友的牙膏会有那个什么葡萄啊？对，什么口味啊？什么草莓、葡萄什么？什么口味啊？一堆。你要一些没拿，因为他可能不知道什么是兔子。姐姐再拜一下，跟姐姐，妹妹喜欢拜一下，是不是？他应该都没有看过羊吧？他也可以吃。啊？牙跟牙膏的成分有一点像，然后那浓度更高。哦。然后会粘在牙齿上，所以会粘，然后脸颊也会粘，嘴唇也会黏黏的，脸颊也会黏黏的。那个没关系，它就是很黏，要让它一直黏在牙齿上。好。然后之后就是，这个应该是没有什么口味，我忘记。哈密瓜，这个应该是哈密瓜的。这个好像是哈密瓜。的哈密瓜你们喜欢的，哇！但是因为它其实没什么，就是这个点。这三个有三个位置比较深，这边有一个点，有一点脱钙啊。好，那个就是脱钙，所以他可能以前有含奶，所以以前有吃喝，然后没有吃。好，以前呢、啊，可能小时候他、啊、就会，或是果汁喝很多以后。对，很多。他很多，因为我女儿也是这样。我女儿也是外侧这边的脱钙。但是他没有喝那个
吃什么巧克力的，他没有吃、哦。我女朋友会吃巧克力棒棒糖，但是他棒棒糖的倒也不会吃。他应该是喝太多果汁。哦，果汁哦。液体类才会比较容易造成这个。哦。外侧这种是液体的，含糖的。饼干呢？饼干是咬合面啊，咬合面吧。饼干就是后牙嘛，会塞，还有牙缝。后牙的表面凹凹的，那个很容易卡。嗯。反正睡前那一次最重要，睡前一定要吃上这个。白天呢、哦？白天就是早上或中午的时候。嗯。但睡前最重要，因为睡觉有些会嘴巴张开，或是会打呼啊，或者是口水本来就会比较少。口水少就会容易蛀牙。哇，这一次，这你好棒！